来吃一个开成一朵花的林清烧麦，感受一下隔皮见馅的诱惑。今天我们来到的是临清的航通时装，也是在当地很有名气的一家店了，就在这个运河的边上。走，过了腊八就是年，先给大伙儿拜个早年吧。带劲，扒肉条，看着也很带劲。这一盘是70块钱。这个菜还没吃过，只在视频里看见过。在视频里看有的那个肉条会比较长一些，它这个倒是没有那么长，但是比较厚实。一端上来飘着很浓的这个香油的味道，用筷子夹着就感觉这个牛肉非常的软烂，这个卤汁的滋味也挺足的。哇，确实是北方口味都比较重一些。但是临清确实这个菜感觉更有咸口，这已经软烂到夹不起来了。都是这个肥瘦相间的牛肉条，看着，吃起来就是很浓郁的牛肉的香味。剩下的蒜、香料啊，起一个点缀的作用。也是说，这个临清啊，靠着运河，之前很多做这个力气活的，吃的稍微咸一点，也可能能多下点饭吧，反正是更有力气干更多的活。对于我这种口重的来说，也是稍微有点咸，咸一点也更香一点，更有味道一点。在这种清真馆子，反正吃肉是绝对的过瘾。咸是咸了点儿，但是你想想，拿个馒头往里一夹，或者来碗米饭往里一拌，那是多么的美味。听说临清这个爆肚啊，跟老北京爆肚是同根同源的，但是呢，已经卖完了，没点着。芝麻羊肉，临清很多的清真馆子都有的一道菜啊，也可以说是来临清必吃的一道菜之一了。这个来之前已经了解过，是油炸的，但是吃起来不是想象中那种酥脆的，很暄软。它这外皮是鸡蛋做的，鸡蛋皮烙成型之后，在里边加上这个羊肉馅儿，在外边再裹上一层类似于面糊之类的，为了沾上这个芝麻，过油一炸，这味道很有层次感，芝麻的香味儿，蛋皮的香味儿，羊肉的香味儿，一种种香味儿接着就来了。羊肉馅吃起来非常的嫩，搭配上葱跟香菜，非常的香，又不会觉得腻。感觉啊，更像是在吃一种小吃，有这个蛋皮的加持啊，吃起来没有觉得那么咸了。素鹅脖，看着跟这个芝麻羊肉的做法差不多啊，都是一个蛋液的外皮裹着馅儿，但是呢，这个是素馅儿，可以看到有这个韭菜、木耳、粉条，类似于咱吃那个三鲜的。应该还有虾米之类的，吃起来比较鲜。跟这个芝麻羊肉的区别呢，就是这个有点酥脆的感觉了，有一个酥脆的感觉。这个馅儿也是稍微有那么点咸，外酥里嫩，再来点醋，来点辣椒油，就跟吃小包子差不多。这个馅儿比较像那个三鲜的那个馅儿。点了一个这个佐酒小凉菜啊，这个也是临清当地的，他们这边叫豆皮儿。咱看着有点像那个豆油皮儿那种，但感觉又跟豆油皮儿有点不太一样，豆香味很浓啊。搭配上这小葱、黄瓜、香菜，清清口，下个酒，很不错。干杯！压轴的烧麦来了，羊肉烧麦，好，小汤往外淌，肉都快瞪出来了，像不像一朵花？皮儿透着馅儿。诱人不？一笼12个25块钱，感觉还可以。哇，
这羊肉真的非常的香。嘿，这烧麦也挺鲜，看起来、吃起来都是皮包大馅儿。今天这肉是吃爽了。我吃烧麦还真不多，印象中的烧麦还是南方那种里边夹着米的那种。最近吃2次都是清真的馆子里边吃的这个羊肉烧麦，加点醋吃起来也很棒。再来个蒜瓣就更棒了。这是老板送的一份蒸饺，谢谢老板，跟个小包子一样这饺子。西湖鸡蛋粉条，虽然是素馅的，吃起来也很香，皮包下蛋，这皮还挺有韧性的。这一顿吃的也是比较的爽。临清美食荟萃，小吃云集。今天算是初步的接触就给到了一个小小的震撼。临清能拥有这么多的特色，有繁华压两京时带来的家底，也有临清人在好吃这件事上给到的压力。希望这些传统美食都能够传承下去。我们无论快乐还是烦恼，都要酒足饭饱。本次消费206元。